咳嗽导致腰痛腰痛，这类解解腹徐医生遇到的还真不少。咱们咳嗽的时候会增加腹内压，气流会冲击身体一阵一阵的。如果您腰椎本身不太好的话呢，就很有可能一下子震得腰间盘突出。除了咳嗽之外呢，还有一些其他的行为也会增加腹内压，比如咱们上厕所用力的时候，而且呢蹲坑比马桶的时候呢腹内压更大。还有呢就是日常裤腰带勒得太紧也会增加腹内压。很多这种生活的小细节往往是导致我们疾病的根源。节节分秒多注意哦，好不好？